嘿嘿。今天啊，有很多老铁啊，私信我说他不会吃海螺啊，我现在教你一下啊，看没有？这个海螺啊拿过来啊，要把这个盖去掉，嘿嘿，这个盖是不可以吃的，要去掉的啊。再来上一个，再来上一根筷子或者是一支木棒啊，塞进去，看没有？再来上366度的旋转，看没有？完好无损，嘿嘿嘿。吃海螺啊，要把海螺的苦胆去掉的啊，海螺的苦胆去掉。再啊，这个海螺的肝啊，要这样去，这样的去，这样去。海螺的肝要把它挤掉。给个双击呗，学会了吗？给个双击，给一个吧，支持一下。